是吉永。完全比不上咱们的 AirPods Max， 我现在的瞬间变好了。哇，这哇，这个效果哇，耳朵里面听到的这个噪声，大家可以听一下啊。OK， 那我们就马上来开箱一下子这个戴森钻，我掏我自己钱包买的啊，花了我7200块人民币。回那我们废话不多说，马上来开箱一下。我已经准备好了这个非常专业的剪鼻毛的。Oh my god！ 打开之后就是一个箱中之脑，不是缸中之脑，戴森。哇，真的是里三层外三层。打开一看，注册戴森会员获享完整的权益，就让我们再掏钱的意思啊，感觉赚的还是不够特别多，是吧？啊，哇哦，戴森钻 ，Absolute， 显然易见的戴森钻，一个 beautiful 的美女，这家伙这侧脸，哇哦 ，beautiful。然后咱们的这个机器本体告诉咱们，风从这边进，从这边出，吹进咱们的嘴里面，咔嚓一下子 ，Jesus。真的是里三层外三层。哇，打开之后刚才那个美女直接变成黑白的了，非常的干净整洁。然后我们再把这个给它撕开，这咔嚓一下子可能就撕坏了啊，来不来？一二三，像国足一样非常的果断，咔嚓一下，哎呀，真的像国足一样，这什么玩意儿啊？这边有一个小的胶布了，这色子，不好意思啊，国足，咱国足其实咔咔的。然后这边一个非常多没用的说明书，非常亲切的告诉我们赶快注册我们的新机吧。然后一大本哇，百科全书啊，连本体，说实话哇，首先这个包装白色突然出来了一个紫色的，哇哇，这个包装大壳子就非常的带劲。 Oh my， 等会儿，说实话这个戴森钻虽然价钱非常的贵，这价钱贵到什么地步，我掐指这么一算，用我的量子力学这么咔咔这么一算，我就算出来这7200块钱我们都可以买一台 iPhone 14 Pro， 或者是一个 iPad Pro 11英寸 M2 芯片的，再加一个 Apple Pencil， 我 Apple Pencil， 或者是一个 Apple Watch Ultra， 再加一个 Apple Pencil， 所以整个价格非常的贵。但是有了这个戴森钻之后，我们就可以在21世纪，在这个已经被人类破坏的已经差不多了这个地球上，再次呼吸到，就时刻呼吸到新鲜的空气，而且还有一个大耳机啊。我们来看一下它到底值不值这个价格。首先这个包装大壳子就感觉占了一半的成本，然后这个没用的大纸箱子打开，哦，新机的味道，我们稍后再闻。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白壳子里面都有什么东西啊，这白盒子里面咔嚓咔一下，哇，这么多，什么玩意儿？什么玩意儿这么多了？哇，这什么东西啊？啊，是一个3.5毫米接口的转接头子。哎，这又是什么玩意儿？大家看啊，这边是 USB C 接口的，然后这边还能插进去一个 USB C 接口，然后这边是3.5毫米耳机接口，然后这应该是充电的了。啊，整个包装非常的环保，然后这边两头都是 USB C 接口的数据线，连。一个罩应该是戴在脸上的，是吧？连白色透明的罩，一个小刷子，平常可以修理一下眉毛啊、眼毛啊、鼻毛是不是也可以？这边又有一个再次提醒我们赶快注册我们的新机吧。然后一个整个质感非常不错的这样的一个小肚兜啊，这边一个肚兜，然后这里面还有一个小肚兜，双兜双封过滤网。啊，这就没了，相当多美丽的配件，非常多。然后这边一个什么玩意儿挂绳啊，又来个，这线非常的粗，大家看，可以抻粗的，但抻力不是说特别的大。连这个就是我买的是这个紫金，有点蓝色，有点紫色这种感觉的。然后，哦，这竟然是金属的，这什么味道？哇！是金属的，贴到我脸上的皮肤之后，马上可以感受到它这种冰凉的这种温度。是金属，是金属。我们再看一下这个整个造型啊，大家看，上面是三段的，一段一段流浪忧伤，上面这个大塑料壳子，塑料的，塑料的。下面这一部分是硬的这种
东西，里面包裹了塑料应该，然后有一层非常柔软的反毛皮，就这个东西，然后这边非常的软，这两边卡卡的非常的硬，然后这个材质比这边稍微更加的软一点。就是现在马上是夏天了啊 ，Pro 这个啊会不会感觉到非常的捂？然后整个重量感觉稍微有那么一点点沉，我们来量一下它这个重量啊，565克，哇哦，咱们的 AirPods Max 374克，沉了将近200克左右。这边写的是 Dual and Field B， 这边应该是有一个 Dual and Field。哎，没有 A 啊，这样一转是可以打开的。整个做工我个人来讲感觉还是相当的满意的，非常的有质感，然后这边掰起来也是非常的柔软。这边应该是控制按钮，它告诉我们可以上下左右随意的来进行活动。这边是 USB-C 接口，可以让我们充电的。这边应该是麦克风啊，用来降噪用的啊。下面我们就把这个小滤网给它装上去，我们这样给它这么一放就可以，然后再把咱们的这个铝合金的金属罩小罩，把小罩给它扣上，可以这么一拧就可以。 OK， 把小罩戴上之后，咱们这个重量好像是更沉了一点，586克了，刚才是574啊，涨了十几克。然后再把咱们的最带劲的前面这个可以给咱们嘴里面送风的这个，哇，我买的是这个金色的，金色加蓝色的，非常轻。它这个重量是多少？76克哦，里面带磁铁的，哦哦哦，这种细节小的缺口和这边一个大长的缺口，就这么一放就咔嚓就吸上了。哦，这边也是带磁铁的，咔嚓一下子，哦，就非常像咱们蝙蝠侠黑暗骑士崛起里面的那个贝恩呐，他那个头套。哦，这样一整上去之后就不是口罩了，就感觉有点像头套了已经。我现在我们应该先戴上这个，应该哦，整个佩戴舒适度还是非常不错的。蓝色的 Bluetooth 这个图标已经现在哔哩哔哩的闪了，让我们连接一下手机。我们连接一下子啊，进入我们的 Dyson Zone， 这边有一个添加设备哦， Dyson Zone 马上就出来了。靠近咱们的设备，按住气流按钮。OK， 我已连接音频，连接我们的 Dyson Zone。这个音频里面，哎，这边就有个 Dyson Zone 了。啥时候购买的 ？Just today。装入滤网已经装上了，戴上耳机哦，它这边是可以调节大小的，这边是可以伸缩的。跟我一样，佩戴舒适度我感觉还可以啊。准备咱们的面罩啊，面罩也是可以伸缩的吗？取下封皮儿，将面罩完全的打开啊，原来是可以伸缩的呀。啊，咔嚓一下子，这个还行啊。吸上去之后，马上就开始工作了，咔咔的，这风扇正。我确实可以感受到这个一股新鲜的空气直接吹进我的嘴里面和这个鼻孔里面。不要触碰脸部，他告诉咱们了啊，保持一指宽的距离，正好可以插进去一根手指，现在这个距离可以说是刚刚好。然后在这个 APP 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当前滤网的寿命还剩100%，然后我周边的空气质量现在是1，点击这个按钮就可以选择休息、轻度、中等、关闭。我选择 auto 之后，自动活动之后，耳机里面有一个英文说英文的女士告我现在是 auto 音频控制，或者说现在这个声音呢有一点太大了。开启这个主动降噪，点击两下子就可以打开咱们的主动降噪。它这个摇杆我们按一下的话可以控制它播放啊暂停，然后往前播的话是上一首下一首，它必须播放之后才能进行上一首下一首的操作。下一首按住还可以调出咱们非常亲切的 Siri 小助手马斯克。这个重量我感觉还可以啊，但是需要再体验一下，深度体验一下子。然后我个人感觉现在把它摘下去之后，就会明显的感受到一种闷热的空气直接扑向我的面前啊，就感觉不是特别的好。然后戴上去之后啊，你看这小风吹在我脸上，这感觉非常不错。就是这个噪音，哇哦！现在我已经开启了，开启模式不是特别的好使，就敲两下。现在是通透啊，沉浸和通透这个噪音的声音。差别不是说特别的大，因为它是紧贴在咱们的耳朵上的，所以通过物理，通过这个固体，让咱们听到的这个震动噪音没有特别大的减少。这个多少有一点遗憾，但是播上曲之后，整个噪音基本上是听不到的。这个还是需要再深度体验一下。那下面我们再简单的体验一下它这个音质啊，跟咱们的 AirPods Max 进行一下简单的对比。那我们现在把这个小的麦克风插入进这个耳麦里面，给大家简单的测试一下。先来一首男生的歌曲。
这个肚兜设计的非常的精妙，大家看，就跟一个裤衩一样，这里面中间是有个隔层的，这就相当于咱们的两条腿直接插进去就可以。戴上去之后，这边就正好把这个裆啊给它隔开了，左右各一个，这个设计的感觉还非常不错。咱看这个是数据线啊，这3.5毫米接口的，然后这边这个是可以插入进哪儿呢？啊，插入进这边连上咱们的设备，比如说 PS5 那个手表。然后这边同时还可以给它充电，这边咱们就插入进咱们的 PS5 手表，咔嚓一下。哎呦，克里斯蒂亚诺·罗纳尔多，干那个袋子啊，非常粗的袋子是挂这个包的啊，整个设计还是我个人感觉还不错啊，颜色是这种蓝色嘛，对，跟我这种成熟稳重的形象非常搭。别的呀，别的呀。아빠멋있어아니별로같아어별로같아 到了地下停车场之后，现在这个空气质量啊迅速下降之后，自动的就打开了这个高速模式，现在汪汪啊自动会调节这个转速。开启降噪之后稍微好那么一点，但是还是可以听到这个汪汪的声。现在的时间是下午1:50，现在来吃一个午饭。今天午饭吃这个，塔哥摸了，塔哥完犊子，阿三大完犊子，就看这周四了。刚才那个服务员，我一进来之后，看我的那个眼神，就感觉是。Monster， 怎么了？吃完饭，我们就再来一个咖啡因，补充一点咖啡因。啊，这插中吧。一个大量，一个大量。我熊孩子又找了一个四叶草，1、2、3、4四叶草吧。饭后散步，这个净化的效果确实非常的强大。戴上去之后，这边有这个花香味儿，花香的味道全部都闻到了。其实阵阵花香，我们记忆是阵阵花香，我们说好谁都不能忘。戴上去之后，一点花香都闻不到了，完全闻不到。看，做好了非常好的防护措施，都加了锁的了。这玩意儿有人偷吗？那我现在使用咱们的戴森钻已经用了一天的时间了，下面就跟大家总结一下我体验到的这个优点和缺点。首先，第一个最大的优点还是咱们这个戴森。它这个做工还是非常的不错的，就这种细节呀，这种塑料的质感呢，反毛皮的这个材质柔软程度啊，还有这个大金属整个做工颜色透明的这种东西，这种细节都做得非常好。然后这边跟咱们 AirPods Max 一样是可以拆下的，拆下去之后这边我们就可以看到它里面这种东西，虽然没有这个 AirPods Max 那么好， AirPods Max 这完全是非常难以超越的，完全是金属的，有镂空的，这确实比较难超越。但是咱们这个戴森钻做工也是非常不错的，这种线粗细的程度啊，耐用度都感觉非常的高。另外，他还送了这样的一个质感相当不错的这个包包啊，我个人来讲非常喜欢他这个包。所以呢，他整个配件再加本体整体做工，我个人感觉还是非常的不错的。那么第二个就是这个佩戴舒适度啊，虽然他这个整个重量加起来都快600克了，但是就是他这个重心分配做的比较不错。当然，我们摘下来之后，当我们戴上咱们的 AirPods Max 的时候，就会感觉哇，
这么的轻巧啊！我当时第一次感觉戴上咱们的这个 AirPods Max 的时候，就感觉非常的蛋疼。但是现在一戴上这个戴森钻之后，再戴咱们的 AirPods Max， 就感觉真的是非常的轻巧。但是咱们这个戴森钻也不是说不行啊，就是相比于它这个重量，整个佩戴舒适度还是非常令人满意的，啊。在哪儿都可以。那第三个就是戴森钻它最独特的空气净化的能力。那下面我们来测试一下咱们这个戴森钻它的空气净化能力啊，空气净化耳机最重要的空气净化能力，它整个效果到底怎么样。那现在车里面的这个空气质量，对，是这个 excellent PM2.5 13 PM10 16 PM1.08， 然后这个 HCPO Polym Aerated Heat 就是咱们的甲醛是178，也是正常的 PVOC 室内有机物，那个有毒的有机物现在是啥玩意没有，大概是这种情况啊。下面咱们放点烟把这个空气给它破坏一下子，现在这空气瞬间三个值 PM2.5 PM10 PM1.0 都达到了999，非常的严重。下面我们就打开咱们的戴森钻，这边我已经给它扣住了，我们给它放这边看看。哦，跌了开始。哦，哇，这三个数值同时在下降，我这边没有做任何的封堵，这空气都是流通的，但是吹进咱们鼻孔嘴里面的这个空气瞬间变好了，果然是戴森呐。怎么回事？有点不行了呢。哎呦呦呦！哎呀呀，跌不下去了，怎么？我们把这个测量仪给它反着放，这次我们来看一下啊。哦，看来是可以。哇，这哇，这个效果哇，比刚才好多了啊！跟咱们这个测量仪它的位置还是有很大关系的。30了，哇，整个效果还是非常的满意的，我个人感觉啊，已经可以变成 excellent 了。所以这样测试了一下，它最高值从999跌到 excellent， 整个速度啊，还有整个效果还是非常的令人满意的啊，这个还是不错的。使用 auto 也是完全可以的啊。那说完优点，再来说一下它这个缺点啊。首先第一个，因为它是耳机嘛，啊。咱们这个耳机吧，最重要的是平常这样戴上去之后，哎，咱可以拿下来，对吧？啊，平常有什么事我们不能时刻都戴着呀。像咱们 AirPods Max 戴上去之后不想用了，直接就挂脖子上就可以。但是咱们这个戴森钻平常在外面是这样的一个效果啊，哎，正呼吸着新鲜空气呢，正嗨着呢，想吃东西的时候还是比较方便的，这样一掰就可以。但是当我想要拿下来的时候，想把它挂在脖子上的时候，这就咔嚓一下就掉了。所以这个是跟咱们之前用过的所有耳机都不太一样的地方。不想戴了，我就一定要把它给，把这玩意儿先给它拿下来。前面这个小罩，把小罩先把它摘下来之后，平常揣兜里啊，或者是放到刚才咱们这个非常带劲的包里面啊，这都是可以的。然后才可以把它给拿下来。那么第二个最大缺点，如果我们想要在室内使用空气净化的效果的话，搭配这个前面的小罩，搭配它来使用的话，在室内基本上还是用不了的，因为只要我们戴上它之后，整个噪音真的是非常的大。大家可以听一下，就是我们戴上去之后，在耳朵里面听到的这个噪声，大家可以听一下啊。所以我们还是可以听到非常明显的这种嗡嗡的声音，所以在室内使用的话，我个人来讲不是特别推荐大家进行使用。而如果到了室外，哎，平常我们在室外外面非常嘈杂，什么鸟叫声啊，汽车走过的声音呢，人类走动的声音呢，叽叽喳喳的声音，这些都是有的啊。所以这个时候再听这个嗡嗡声的话，就感觉可以接受。另外播一个小曲儿啊，这时候哎就可以非常好的抵消这种嗡嗡的声音。所以在室外使用的话，我个人感觉这个体验是最好的。最后是这个音质跟这个 AirPods Max的对比评测，大家刚才已经听到了，我个人感觉还是更加喜欢 AirPods Max 一点。这个 AirPods Max 这个整个通透的效果确实要比这个戴森钻好很多。另外这个通透和降噪效果，我个人感觉也是比不上咱们的 AirPods Max 啊。虽然价格比咱们这个戴森钻便宜了很多，但是咱们 AirPods Max 它一共身上有十几个麦克风，11个还是12个我忘了啊。所以它这个通透的效果真的是非常好。好在哪里？首先一开启通透模式之后，就没有任何的底噪，这种白噪音任何声音都没有，只有我跟外界沟通的这个声音，就感觉没戴一样啊，就达到这种效果。而戴了戴森钻之后，大家可以听一下，
所以最后再做总结的话，这玩意儿它到底是个耳机还是空气净化器？我个人感觉啊，它这个定位还是当做一个空气净化器更加好一点，因为在室内的话，它作为一个耳机，它整个音质啊，然后降噪效果啊，通透模式的这个底噪的控制啊，还有整个通透效果啊，我个人感觉是完全比不上咱们的 AirPods Max。 AirPods Max 这么一看的话，这做工、这音质、这通透效果，这性价比还是非常不错的啊。对，戴森钻作为一个耳机在室内使用的话，它就可以遇到很多对手，但是如果把它带到室外啊，它就可以发挥出它真正的价值，它就可以发光发热呀、给咱们嘴里面吹气儿。所以主要是在室内使用的话，我个人感觉还是首推咱们的这个 AirPods Max。 如果大家跟我一样比较注重室外空气质量，想随时呼吸到这种新鲜空气的话，这个戴森钻虽然是实在是太贵了，但是可以考虑一下的。